猫熊以竹子为主食，成年的大猫熊一天大约要吃13到20公斤的竹子。每天动物饲育员都要准备90公斤的竹子，种类包括了麻竹、黄金竹等等，挑选洗干净之后再放入猫熊的展场，给大猫熊团团圆圆食用。美食当前，圆圆可是不计形象的放口大嚼，看他一口一口一大把的把竹叶往嘴里塞，吃的可真是过瘾呢。为了更有效的进食竹叶，猫熊特别演化出了尾拇指，功能就是加强抓取竹竿的能力，来帮助进食。团团用它又大又圆的手来抓取细长的竹竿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由于竹类有强韧的植物纤维，很不容易被消化，所以猫熊所吃下去的竹子大约有3/4是没有消化的，因此猫熊必须不断的进食以维持所需的养分，一天当中花在进食的时间就长达10到14个小时哦。人家说外国的月亮比较圆，不知道是不是别人的竹子也比较甜呢？当团团和圆圆一起进食的时候，圆圆总是觊觎着对方的食物，常常蛮横地把食物抢过来享用。您看圆圆是不是真的很爱吃呢？